为了让学生在上下学的时候遇到紧急事件可以马上拿来防身，县政府打算添购3万多个防身警报器，送给县内公立国中小学生每人一个。县长林之妙特别提醒学生，碰到紧急事件一定要记住拉、叫、跑的口诀，以保障自身安全。防身的警报器，让小朋友呢能够随身携带。如果遇到了危险的时候，叫、拉、跑。这个口诀我们希望呢能够呢由我们的教育处来宣导，然后呢警察局呢加强的巡逻，能够如果有怪异的这些人呢，我们一定要马上来处理注意，让呢小朋友呢能够很安全的，让家长很放心的。所以呢，我们为了安全起见呢，就是希望呢这个防身器能够发挥了它的功能。多数的家长对于这项政策也给予肯定，表示防身警报器不但有吓阻作用，也有呼叫的功能。旁边的人一听到声响，就会立即赶来协助。这个创意应该是非常的好，因为因通啊随身携带，因若离开家长上课下课，家长无伫身躯边，若拄到紧急的代志，通啊捡起来就人就厝边头尾边的人就会来赶紧来甲伊看发生什么代志。小孩子如果发生什么危，他可以直接马上，可以马上说，还可以有人发现说这里有发生什么事情。对，还不错，还不错啊。教育处表示，警报器采购完成之后，会尽速发送到各校，并指导学生如何使用，借此加强学生自我防卫的意识。目前预计添购的数量大概3万多个，我们大概有3万1000多个学生嘛，以县属的国中小为主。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会尽速来做一个采购，那依照相关的规定呢去做一个购置，尽速发配给各校。同时呢，会加强请各校呢，针对刚刚县长提到的警报器的使用跟这个安全防护的这个部分呢，来做演练。至于国立以及私立学校的学生，主管机关属于教育部，因此教育处会向中央争取经费来购买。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